啦，冲啥干呀？一在着喽喽，冲啥干呀？一在着喽喽，说冲啥干一些的啦，连个人啦冲上在着喽喽，连个人啦冲上在着喽喽。说里个把你送着啦，干啥种三斤这三张喽喽，干啥种三斤这三张喽喽。说啦的就这看看啦，连这个三斤的三张喽喽，连这个三斤的三张喽喽。说谁个你们路下来，拉到就直接的三张喽喽，拉到就直接的三张喽喽。说把这三把对着啦，连这个三级的三张喽喽，连这个三级的三张喽喽。说咱里去个个看啦，连这个三号也三张喽喽，连这个三号也三张喽喽。说去个你马路下啦，人家面那上乡三张喽喽，人家面那上乡三张喽喽。